成功的将内置 MP3 改为外部音频输入，使用蓝牙播放，效果还不错。这个是原来的 USB 输入，不具备蓝牙功能。这个调音台需要外接一个蓝牙的转接器。这一个是内置的 USB 的。就是 USB 播放 U 盘的这个解码模块。我这里呢，将它的音频输出的信号接到了有一个未用到的端子上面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端口，这个端口它只用到了一个声道的输入。虽然这个是左和右的输入，但是这个莲花头呢，它有立体声头和这个单通道的头。我们拔下来看一下，我使用的。它未使用到的这一个声道作为输入，这样的话这一个端口就共用了。这个端口仍然可以作为原来的功能使用。看我拔下来之后，这还剩了一个声道在闪，这个声道已经不闪了。好，恢复正常。这一边它这一个声道的端口正好是空着的，于是我们就将它焊在这个位置，这样的话就对整个机壳不需要做任何更改了。这一个是信号输入的并联口，以及下面这两个呢是莲花头结构的，这两个呢是 6.35 结构的。这样我平时只会用到一个莲花头的。那这样我把 6.35 的呢就作为蓝牙音频的输入。如果说我要用到原来的这个接头呢，那我只要使用这种接头即可。再说一下关于耦合问题，这边的耦合，我将音量先调小一点。这一路蓝牙输入的音频是立体声，可以调节它的音效的。我们再回过头来说一下耦合问题。大家看到我这边是直接焊上去的，没有加任何电容耦合。为什么这样做？是因为这个板子上面它已经有电容了，而且它这边有电容，下面也有两个电容，所以我直接就焊上去了，没有再加电容串联耦合，是没有问题的，是可以的。还有这个电源部分也被我更改了，改完后的效果还是不错的哦。好，现在把它上起来。江南少女群飞扬，灵动可爱模样，夜幕滴波在流转，泉水般明亮，云烟朦胧，情人脸庞，手腕白如雪霜，在四季如花故乡里肆意的生长。好，打开电源。这一路为它自带的 USB 播放 USB 音乐的，但是它不能外接音乐，很不方便。
那我们有人用手机作为伴奏，那这一个声道可能就浪费了。于是我们把它更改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内端的蓝牙模块，通过音频线接入。当我在使 USB 的时候，我只要把这个音频线拔掉，即可还原到原来的状态。同样，这个端口也是作为普通的音频输入口时，我只要拔下来换另一种 6.35 的端口，使用这个头，这个中间作为信号输入即可。如果我使用外置蓝牙音频信号输入呢，我只要换成立体声接口，使用这种立体声接口，我把信号接在这一路，这样的话互不干涉，互不冲突，改到非常的完美。它的音色是可以调整的。